这一片全新的公园范围虽然不大，却是板桥综合交界这一带居民的好去处。板桥竹鹿里里长吕春兰表示，综合板桥交界没有什么比较大的公园绿地，特别争取靠近国泰市场这一边的中华电信公司用来堆放废弃物品的用地，开辟成为小型的公园绿地。但是现在做好了，觉得说视野相当好，以及这个环境感觉真的很优雅啊！最重要的是说，我们所有的乡亲、阿公阿嬷以及小朋友，还有一些太太、乡亲们哈，都可以在这个周边运动、走路，然后带阿孙、阿公阿嬷带阿孙来这边荡秋千、溜滑梯，享受这个天伦之乐。公园虽然不大，但绿地、步道、荡秋千都有，还有一个粉红色设计的大象溜滑梯。磨石子的滑面充满了浓浓的古早味，还可以避免夏天高温时不会被阳光晒得太烫。而这座公园能够顺利完成，里长说除了感谢板桥区公所之外，还有新北市议员曾焕佳的协助，经历过大约四次会议，确定取得用地和相关的经费。当时我一通电话给焕佳议员，焕佳议员就马上说没关系，姐姐你要怎么做图我设计哦，我要设计什么样的荡秋千、溜滑梯、摇摇马都是我设计，然后议员就负责帮我去要这个经费来处理这个公园，然后议员也是希望赶快能够让乡亲们大家来使用。长期来哦，我们福禄里的里长哦也常在要求说这个环境卫生哦，那后来经过区公所的一个协调，那我们把这一块原本既有上面拥有一大堆的环保的堆积物，然后还有一些脏乱不堪铁皮屋啊，我们把它拆除掉以后，然后把整个作为一个绿带的一个使用。透过我们福禄里里长啊向区公所争取，那我们去争取呢是希望增加一些所谓的运动设施，让我们一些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可以共同来到现场来玩乐。那长期以来从开始营运到现在，其实颇受地方的好评。目前这个公园没有正式的名称，有人叫这里是三角公园，也有人说这里是国泰绿地公园。虽然是个没有名称的公园，墙上的彩绘图案加上步道绿地，还有游具的休闲设施，就是附近综合板桥交界的居民最好的散步去处。记者萧世宏综合报道。